台风眼清晰，结构扎实，持续朝西前进，而且已经可以看到双眼强结构迹象。这个被称为5月最强台的马娃台风，目前环境有利于发展，发布海警几率很高。海警的时间会落在下礼拜1的清晨到上午这段时间，下周2到下周3的话会比较接近一点。接近台湾过程的时候，可能是一个强台的下线，或者是中度台风的几率比较高一些。看看各国路径都倾向下周1在东南方海面高压减弱，会开始北转之后朝东北方前进。目前预估7级暴风圈半径达300公里，侵袭兰屿几率高达66%，恒春半岛跟整个东半部被扫到几率都超过50%。转弯的过程当中，其实它的导引气流相当的弱，所以它可能还是会有一些变化。太平洋高压减弱的一个程度如果减弱的比较快的话，它就提早北转；减弱的比较慢的话，它可能接近台湾地区一点。可别以为周末天气好就轻忽马娃台风的威力，主要是因为台风外围下沉干区接近台湾，才会导致炎热感。随着马娃台风步步逼近东海岸，周末就得先留意长浪，预测达3米以上。等到下周1外围环流影响大台北地区东半部恒春半岛，不排除有较大降雨，一路会下到下周4，也就是6月1号。不过雨势大小还得看未来2天它的转弯角度，距离台湾的远近，变数还很多。台北新闻李亚男、周轩 SNG 小组台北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